猫咪能吃的东西大盘点：榴莲，猫咪是可以吃榴莲的。对于纯肉食性动物的猫咪来说，最需要蛋白质了，而榴莲里的蛋白质是非常高的。不过很多猫咪不爱吃的原因，可能也是因为太臭了。无盐的奶酪，猫咪很喜欢吃奶酪，铲屎官可以先给猫咪试吃一点，如果猫咪无过敏反应且爱吃的话，就可以喂了。但是一定要注意是没有盐的奶酪，猫咪吃的太咸对身体不好。无调味酸奶，酸奶中的乳酸菌可以帮助肠胃消化吸收，还能补充蛋白质和钙，但一定要选择无添加、无调味的原味产品。属鸡蛋黄，鸡蛋黄中含有丰富的卵磷脂蛋白质等，卵磷脂能促进猫咪的毛发生长，蛋白质可以增强机体免疫力，但要记得不能喂太多，很容易胆固醇过高。花椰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能够促进肠胃蠕动，提高猫咪的抵抗力，有助于皮肤的健康。胡萝卜，胡萝卜的营养成分高，可以帮助猫咪补充多种其他微量元素。生胡萝卜不好消化，建议煮熟后切成小块再给猫咪吃。南瓜，南瓜包括多种微量营养元素，其粗纤维有助于消化，但注意不要喂太多，同时要给猫咪补充充足的水分。西瓜，西瓜有助于猫咪补充水分，也有利尿的功效。鸡胸肉，鸡胸肉富含优质的动物性蛋白，容易消化吸收，可以让猫咪长得更强壮。三文鱼，三文鱼肉中含有不饱和脂肪酸，对猫咪的心脏和免疫系统都有帮助。丰富的油脂也有助于猫咪亮丽毛发。苹果，苹果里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粗纤维以及钙、铁、锌等微量元素，还有猫咪身体必需的维 B、维 C， 而且苹果里的粗纤维能很好的帮助猫咪调理肠胃。不过不要让猫咪吃到苹果核。红薯富含膳食纤维，可以改善便秘，但是不建议给幼猫喂食哦，容易引起呕吐、腹泻。木瓜富含多种营养物质，其中酵素与抗氧化剂有益于猫咪的身体健康，铲屎官可以在猫饭里适量添加，有着促进消化、活动肠胃的功效。